最近泰国年轻人流行的，你以为这只是乐事洋芋片，其实这是泰国超流行的类沙拉。摊贩直接把洋芋片当碗，加入绞肉、洋葱、番茄、生菜，酱料是拉叉、柠檬汁、虾子，酸酸辣辣，还带着洋芋片的脆感，超受年轻人欢迎。看起来像零食，吃起来却是满满泰式沙拉的爽感。